一档启动必有的一声不工作，2档、3档启动正常工作，这是主机故障。低档是高档。启动吸尘器突突突的响，不工作，这是主机故障。启动吸尘器嘟的一声，不工作，这是主机故障。启动吸尘器按键无反应，不工作，电池正常亮灯，这是主机故障。启动吸尘器开关键，凹凸不回弹不工作，这是开关键故障。启动吸尘器，闪蓝灯一格，电池老化亏电，确定电池故障。启动吸尘器，电池闪红灯，电池压差过大，确定电池故障。启动吸尘器，一气一呼的声音，闪白灯不工作，这是吸尘器气旋风到灰尘堵塞，建议做一个深层清洗保养。启动吸尘器无吸力，这是气旋灰尘堵塞，建议做一个深层清洗保养。吸尘器 V12启动按键无反应，显示屏正常显示，这是主机故障。